你是靠跟卓世勋买的技术，才赢得了比赛吧？你该不会想要告诉爸爸？你怎么能把我逼上绝路？你这样也配当哥哥吗？你有把我当成你哥哥吗？帮我找一个叫卓世勋的人，他把不是自己的技术，而是偷来的技术卖给了我。那要不要来设个圈套呢？不能让我老公知道我偷技术的事。周一至周五晚间6点到8点，东森戏剧台，相信爱情。